2023韩国最喜恐怖片正好来袭，女孩为了练成小翘臀，凌晨11点还在健身房里锻炼。此时房间内早就空无一人，只有保安在监视器前默默地注视着一切。为得到性感的身姿，女孩越跑越兴奋，直接把速度调到了最大。这时女老板突然出现，怒斥保安大叔11点还不关门。大叔一听要扣工资，赶紧切断了电源。女孩来不及刹车，重重地摔在了跑步机上，不幸的是头发还被卷进了机器。从那以后，健身房就彻底关闭。几个星期后，不知情的小帅搬到公寓，看到免费的健身房极为兴奋，决定每晚都来这里健身。大叔害怕女孩的冤魂前来索命，提醒他晚上10点前必须离开。可年轻又自律的小帅并没当回事儿，晚上9点50还在锻炼。就当他准备离开时，一个蜜桃臀的女孩出现在跑步机上。小帅两眼放光，准备上前搭讪，不料发现机器的保险扣突然卡住，小帅彻底慌了，正要喊对方帮忙时，却发现旁边的美女消失不见。下一秒，一个披头散发的女鬼出现在眼前，她正是之前惨死的女孩。200斤的蜜桃臀压在仪器上，让她感受到前所未有的痛苦，每推一次都是在挑战她的极限。就在小帅的双腿快要被压爆时，健身房的灯光突然亮起，发现一切恢复正常后，小帅赶紧锁好卡扣跑下了机器。就在这时，保安大叔走了进来，提醒他赶紧离开。小帅以为是大叔故意搞的鬼，冲上前将其臭骂了一顿，然后骂骂咧咧地走出了健身房。殊不知他将手机丢在了跑步机上。当他回到房间准备刷默默的恐怖解说时，才发现自己的手机消失不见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返回健身房寻找。注意看，此时时间定格在11点钟，正好是女孩当时惨死的时间。当小帅拿上手机准备离开时，房间里的灯光突然熄灭，下一秒那个诡异的女孩再次出现。镜头一转，保安大叔从监控中发现，刚离开的小帅正在跑步机上狂奔，可他并没看到小帅身后还站着一个女鬼，一切都是他操控着小帅上的奔跑。此时小帅已经被吓尿，可他根本停不下来，还将速度调到了最大。下一秒，女孩伸出双手。得知此事后，女老板赶紧让保安关闭了健身房，还警告他一定要保守秘密。谁知当天晚上健身房又来了一名壮汉，此人正是女老板的儿子。得知儿子在自家的健身房锻炼后，女老板彻底慌了，让他赶紧回家写作业。没想到儿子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当他准备专心撸铁时，正好来到恐怖的11点钟。下一秒，惨死的小帅出现在眼前，帮他完成最后一个动作。这是韩国恐怖片的巅峰之作。女孩考试考了99分，却被母亲狠狠扇了一个耳光，指责她是家中最大的耻辱。事后母亲命令她把冰袋敷在脸上，以此来消除家暴的痕迹。而更可恨的是，一事无成的姐姐不仅没受到惩罚，反而收到母亲送给的礼物。就在小美准备回房时，又被姐姐一把拽到镜子前，对她进行精神上的羞辱。长期处于威胁和恐惧的环境中，早就对她造成严重的心理创伤。天生软弱的小美无力反抗，只能对天祈祷下次考出100分。可现实总是残酷的，在她没日没夜的努力下，成绩不但没提高，反而越来越差。母亲得知后更加生气，只能用巴掌补齐她丢掉的分数。与此同时，姐姐还嘲笑她是个没有感情的学习机器，这让小美的精神更加崩溃，逐渐激发出她体内的恶魔。很快又迎来期末考试，拿到试卷后，小美一脸懵逼，上面的内容都是她没见过的题型，最后直接考了个倒数第一。放学后，老师找到小美，建议她再复读1年，并让她通知母亲到学校详谈。一提到母亲，小美立马紧张起来，绝望地走在回家的路上，不知该如何面对那2只禽兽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诡异的声响，小美转身一看，女孩的遭遇比她更恐怖，整个脖子都被母亲给打断了。就在小美一脸疑惑时，女孩发出恶魔般的低吼，表示只要向她献祭生命，就可以赐予她最好的成绩。下一秒，女孩消失不见。这时小美终于明白，原来是她才死了一只螳螂，无意间激活了地狱之渊的恶魔。当天晚上，小美就做起了噩梦，在梦里看到人们向恶魔献祭生命的残忍画面。被噩梦惊醒后，小美总感觉身后有人，她颤抖着转过头，竟看到那个诡异的女孩出现在自己房间。第二天，小美来到学校，发现试卷上的所有错题都被全部改正。这时小美想起昨天的女孩，发现向她献祭生命真的可以帮自己实现愿望。拿着满分试卷回家后，小美终于得到母亲的夸奖，内心有种说不出的喜悦。为了将美好生活延续下去，
他每天都会虐杀一只小动物献祭给恶魔。在邪灵的帮助下，小美很快走上人生巅峰，整个人都变得自信起来，终于活出自己的骄傲和态度。可她并不知道的是，过度放纵自己的欲望才是最要命的。这天，小美放学回家后，发现自己准备献祭的小狗居然消失不见。询问姐姐后才得知，原来她花所有积蓄买的小泰迪，居然被她带到学校做了解剖标本。这一刻，小美彻底懵了。如果完不成献祭，明天又会回到炼狱般的生活。就在她一筹莫展时，小美看着姐姐的背影，似乎想到了什么，随后拿着一把水果刀来到姐姐身后，决定用它代替小狗献祭给恶魔。就这样，姐姐惨死在小美刀下。不久后，母亲下班回家，发现酷爱瑜伽的大女儿消失不见。她立马冲进小美房间，结果看到此生难忘的一幕。下一秒，小美完全化身恶魔，对母亲说出最暖心的一句话。 Itu bancam ya. 这绝对是2023最下饭的恐怖片，也是吃播行业最惨不忍睹的一幕。两位女网红为了争夺榜一大哥的支持，竟当着粉丝的面将自己活活撑死。表面上看似光鲜亮丽的背后，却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刚开播时，小美只是分享一些美好生活，就能圈得几万粉丝，甚至还能收到榜一大哥的高级香槟。为了感谢大哥的支持，小美直接脱掉外套，献上一段惊艳的舞蹈。 小美之所以能一夜爆红，是因为前段时间主动邀请闺蜜来到自己直播间，当着几十万人的面揭露她假吃的视频。从视频中很明显就能看出，闺蜜并没有吞咽的动作，而是通过后期剪辑拼接而成。看到视频后，闺蜜露出一脸尴尬的表情，可小美并没打算放过她，而是主动向她发起挑战。短短几分钟，小美就吃光了50根烤肠，而闺蜜连一半都没吃掉，就被撑到了嗓子眼。 看着闺蜜狼狈的样子，可把小美给高兴坏了，也因此成为吃播界的第一网红。几个月后，闺蜜再次卷土重来，完全换了一副新面孔。为了一雪前耻，闺蜜主动向她发起挑战。看着昔日的手下败将，小美果断答应下来。 第一轮挑战是50个甜甜圈，几分钟过后，小美就将桌子上的食物一扫而光。闺蜜虽然慢了一口，但和之前相比已经进步了很多。可让她万万没想到的是，第二轮比赛竟彻底输给了闺蜜。看着对方犀利的眼神，让她感受到满满的杀气。为了赢得第3轮比赛，小美果断放下面子，拼命的往嘴里塞东西，最后凭借强大的求生欲才赢得了这场比赛。下一场是满满一瓶的三文鱼。此时小美的承受力已经达到极限，但为了最后的荣誉，她不能放弃，只能继续往嘴里塞东西。 结果眼泪都被撑出来了，还是输给了对方。小美不甘心就这样输给对方，决定再进行最后一场。这次网友给每人寄来4个大蛋糕，谁先吃完就可以拿到1000万奖金。在欲望的吞噬下，两人已经完全迷失了自我，抓起蛋糕拼命的往嘴里塞。这场面简直比恐怖片本身还要可怕。建议减肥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，保证比任何东西都下饭。眼看闺蜜就要获胜，小美恨不得将蛋糕一口吞下，结果用力过猛，把自己成功噎住。她赶紧拿起一旁的香槟漱口。 可胃里早就被塞得满满登登，根本容不下任何东西。最终，小美在几十万粉丝的见证下，将自己活活噎死。闺蜜复仇成功后，心中的愤懑一扫而光，可她却怎么也高兴不起来，仿佛有种怅然若失的感觉。原来那瓶香槟就是她匿名寄给小美的，而且里面还加了烈性毒药。女孩之所以这么狠毒，是因为那天做客小美直播间时，不仅当着粉丝的面将她侮辱了一番，下播后还遭到小美的致命打击。为了向小美复仇，女孩不惜花光所有积蓄，到医院进行了肠胃改造，决定一雪前耻，拿回属于自己的荣誉。表面上看似光鲜亮丽的美女，背后却是一只满身流油的超级怪兽，硕大的臀型比健身房里的蜜桃臀还要性感。可在如此发达的网络年代，这根本不算什么，只要美颜滤镜一开，就能让平凡的你变成万众瞩目的大明星。